微信不要玩那个危险哦。停下来，跟哥哥去那边。刚好。小孩要玩溜滑梯，不要玩溜滑梯。哥哥跟他在一起，哥哥跟他在一起，哥哥，微信不要走过来喽。从这边就可以上去了。哈哈哈哈哈！小花。为什么那边抢也是这样？早说我早都没有拿，对，不用买2千就好了，其实不用。进哦。走慢一点，微信，走慢一点。哥哥不要离他太近。要不要排队？要不要爬？不要，不要。一个一个慢慢来。不要。这个不是很好。我在爬。哎，我在等他。不要推，不要推，继续坐坐啊！还没走，不可以。要走楼梯，不要走楼梯，这样很危险，看你们要下来了。微信，微信不要乱捞，微信。圆圆的，不要用。哦。没有关系，魏凯。对啊，就本来就。好事还不敢给爸爸拍，这个。哦，你画哪里？你把口红画了，哦，现在画嘴上啊。